我们喜欢从高处看这座城市，看江边的房子，静静地等着我们住进去，看远方的路一直向前开往自由。这是选好的幼儿园，让我们将来的孩子无忧无虑地长大。这是最好的地段，等着我们的公司上市。这是我们创业的第一天，一切从零开始。这是我们在一起的第一千天，一切从未改变。我们喜欢从高处看这座城市，看属于我们的未来。未来在空中，也在我们手中。